今天老公花了30块钱买了一大袋骨头，让我们分3天来吃。这一袋骨头还挺多的，但是他没有买其他菜，就买了一袋骨头，也没有买其他的蔬菜。这个骨头肉还是蛮多的，然后我现在把那个多一点的那个肉全部切出来，这样子又可以当做一餐菜来炒了。要不然那个骨头到时候煲汤或者煲粥太多肉了，吃不完。有一份是那个瘦肉，那个骨头就分成3份。今天煮这个就煮了5块骨头吧，剩下那些就把它放冰箱里面。明天早上呢又可以煲点骨头粥给小孩子吃。今天我也不想用这个骨头煲汤了，就拿来煮粥吧。今年我也没有煲过骨头粥，一直以来都是用这个骨头煲汤的。以前的话会偶尔煲一下，太久没有煲了，今天煲一次，小孩子肯定会喜欢吃的。孩子他爸说5一假期这几天消费也太厉害了，这几天也吃的比较好，完了吃也吃了。他说这几天就要节省一点，吃方面就要清淡一点。昨天晚上回来的时候，小宝就莫名其妙的一直在咳嗽，咳得有点厉害。但是本来检查了，也吃药了，也好了几天。今天又突然之间这咳得那么厉害，不放心就带他来医院看了。来到医院好多人啊排队，然后又只有1个医生。看时间也快下班了，还剩下10分钟。在我前面排队的还有5、6个人没有看，在那里等了半个小时。后面呢，我也不想在那里等了，就直接把那个挂号费退了，到我住这附近的小门诊这里来看。到这里贴了几张这个小白贴，拿了一些药就回去了。想不到这一点点就要了80多块，真的是经不起感冒啊！还好过年到现在他就感冒过2次。叫孩子他爸打100块钱给我，也没见他接电话，发信息也不回。还好我身上有一点钱，要不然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才好了。因为平常他也没有说几百或者1000的给我，都是用多少就跟他要多少，所以有时候临时用到了就会问他要。的时候都已经12点多了，那个骨头也包好了，然后我就洗了半碗那个米放进去，把它煮成粥去。那个粥还没煮的，然后小宝这个头发也好长了。这几天天气也有点热，然后就把小宝那个头发把它剪短去了。还好这次剪的头发掉的不是很多，就脖子周围上有一点，然后就给他抹一下那个脖子，因为他那个身上贴有东西了，不敢给他洗澡，就给他洗了一下头。这几天回去老家出去玩了，晒得好黑啊。他身上那也是白的，然后脖子上面那一截又是黑的，我自己也晒得好黑。穿好衣服给他了，然后再把这个地拖一下，刚才很多那个碎头发在地上。老家玩的这几天，他们鞋子穿的也好脏，都是泥巴和沙子，然后就全部把他们的鞋子全部洗干净去。这个鞋子估计也是最后洗一次了，因为天气热了，到时候也穿不上了。等到天气冷的时候，这个码数也不合适他们了。忙了一个上午都没有停过，现在粥也煲好了，把它舀出来。我这个米放的太少了，水又太多，煲这个粥煲的太稀了。煲好了，忙完了，都已经1点多钟了。小宝可能也是很饿了，都等不及要吃了，但是又有点烫。今天我们也不煮饭了，就跟小宝吃这个骨头粥就得了。可能是很久没有吃这个粥了，小宝还是很喜欢吃的，吃了2半碗，还吃了一个骨头肉。